股市罗宾汉，由罗文斌分析师带您纵横股海，掌握标股先机。欢迎收听股市罗宾汉，领先投资就是赞。本节目由 News 九八与大来国际证券投资顾问股份有限公司共同制播。大来国际投顾108金管投顾新字第012号。大家好，欢迎来我们今天的股市罗宾汉，我是你的节目主持人费平。现场为您邀请到的是法案出身、最能掌握市场法案冲动向的罗宾汉老师，来到我们现场。老师好，然后费平好，各位听众朋友们大家好。来，我们看见台北股市表现如何？先祝大家周末愉快。我们看一下今天大盘呢，最高来到了17342点，最低呢在17250点呢、啊，收盘的时候呢，将近跌了57点哦。预估总量是3745亿元。这样的一个盘势，到底接下来我们该怎么样来操作？本周已经结束了，下个礼拜全新的开始，而且下个礼拜有廉价的这样子的一个效应哦，到底我们要怎么样来布局呢？赶快请教我们的专家罗老师。我想这个礼拜的台北股市哦，我们看到在历经连日的一个创高之后、哦，是那今天呢刚好碰到我们昨天也提到了端午连假哦，对，那接着下来可能卖压会从今天开始啊、哦，慢慢的会啊开始有加重的一个状况，是啊，再加上。好，我们看到现在涨高嘛、哦，那本来就有获利回吐的卖压，就在这样的一个交互影响，今天出现了一个震荡，甚至于出现了一个拉回哦。对，不过我认为这都不奇怪，因为毕竟好、哦，近期我们看到这个礼拜其实基本上，大盘还是在做一个创高的一个动作，好、啊哦，那涨高的稍微震荡一下，这并不影响趋势的哦，那重点是啊、哦，重点是啊、哦，我们看到目前整个盘面的一个结构，好、哦，你看这个礼拜。好，除了说大盘连续的喷出、连续的创高以外，看到整个盘面它是维持一个良性的一个轮动。对，好，包含 AI， 包含吃喝玩乐啊，包含整个车用，好，它是在一个呈现良性的轮动。另外，好，大型股、中小型股，它也在接棒的一个上涨啊，轮流的一个上涨，轮流上涨。那既然好。呈现是一个良性的一个轮动，呈现是一个轮流的一个上涨，那都代表这还是一个多头架构，它没有任何的改变。那既然是一个多头的架构，没有任何的改变，那还是告诉我们，这依旧它是一个赚钱的怎么样一个好时机嘛，对不对？你看，不要说什么这个6148这个华宏资啊，对啊，今天又创下新高了，对不对？又来到48.75了，厉害厉害。那当然讲到这边，我知道一定有人会问，嗯啊，你不是卖掉了，那你是不是被洗掉了？哦，那我还是这么告诉各位，好的，好，我华宏资，好，什么时候买的，你们也都最清楚。是啊，我20出头就买了，后来我们涨到45.5当天，我们还出了一半的一个持股，等拉回来到三字头的时候，我们再买进，对。好、啊，后来拉高有没有？嗯，再到接近45多，没有错，我们是卖在44多了。对，好、我们那天全数的获利出清。对，那换句话说，不管是前面卖在45当天也好，又或者这一次卖在44.45当天也好，我20出头买的股票，对，我有没有都大赚倍数？有啊，赚两波，对不对？我已经都大赚倍数了。那已经大赚倍数的股票，我还求什么？对不对？好，那你说，好、那他又涨，哎，又涨。我说过了，我们已经大赚倍数了，祝福他，我们就祝福他嘛。我们还是有祝福他的雅量。当然，可是反观，嗯，如果说你不是像我这样的一个操作，你在20几块，我们就开始这个逢低布局，趁它还没有大涨之前，有没有啊？走在故事的前面，买的低，买得到，买的多，有没有？如果说你是最近来追的，好了，就算你昨天去追的了，今天到今天，你不过就是赚一根涨停板而已嘛。我们是已经赚了两趟的倍数在手里了，对，对不对？是的，好，所以既然已经赚了2趟的倍数在手里，我说过，纵使它在涨，我也有祝福它的雅量，是，更何况，嗯，它在涨，你现在手中有钱，难道我不可以把它买回来吗？当然可以喽，对不对？我随时，我等待，只要有适当的机会，我再把它买回来也可以。这不就是我一再强调的一个所谓的一个分段操作吗？ 对不对？好，所以我一直告诉各位的是。现在当然整个行情架构对多方它还是持续的有利，但是不要因为啊你看到整个行情对多方有利，你就怎么样毛起来乱做一通。不是的，我说过一个好的行情你也必须要搭配怎么样，你也必须要搭配对的一个策略，还有对的一个方法，是你才能够显现出最佳的一个效果，对不对？那例如说什么是一个最佳的一个方法，我们刚才也说的嘛，你要走在故事的前面嘛，你不是等到大家都在追这档股票的时候，你再跟着市场上多数人怎么样啊一起来追现在正在涨的股票。我也跟各位讲过的，我的股票不一定天天都有涨停，是
甚至也不是天天都在涨。当然，但是如果说你能够走在故事的一个前面，是，纵使它没有天天涨停，纵使它不是天天涨，但是我相信你到最终你回头看，你都是最大的赢家。刚刚我们说了华宏资，是不是这个样子？是的。3046的建基，是不是也是这个样子？是的。甚至于1727，现在大概也没有人在可以讲这档股票了。对，今天当然有人在讲，因为今天开始涨了嘛。前面几天没有人在涨的时候，也没有人在跟你讲这样的，就是1727的中华化嘛，没有碳权的一个股票嘛，对不对？好，那你就说这个3046的这个建基就好了，也是一样嘛。这档股票我们什么时候开始做的？我们在30块。对不对？我们就开始布局了，对不对？对，来回做了好几趟了。但是如果说你等到现在，哇，涨到100多块，这次最高涨到105.5块嘛，有没有？大家都在讲，哇，车用的不得了了，怎么样了？你这个时候再跟多数人一起来追，我请问各位，我不管它会后面会不会再涨了，就跟华宏资源，我也认为它趋势是对的。对的，对。只不过纵使是一个对的趋势，纵使是一个对的股票，你也要用对的方法，除了走在故事的前面以外，你也要懂得分段操作。是啊，对不对？所以你看。当时如果你不是买在低点的建基，你是跟人家追在100多块的建基，纵使我也看好建基未来发展的一个趋势，对，可是你看今天建基多少，今天的建基已经掉落到什么94.8了。换句话说，如果说你是追在这一波的高点105块的，你还差10块了，又差了10块了，一张就是1万了。是啊，这种是中价股嘛，对不对？不是多高价股，那个买个10张20张，我想哇、大家也是大有人在嘛，对不对？对啊，几丢几班里头丢了里头吧，啊，贵钢的洗干，三钢的洗干 3 days， 对不对？那、可是建基啊，我们却是大赚、对啊，跟华宏资是一样的一个道理嘛，对不对？我一直告诉过 AI 的趋势，我一开始我就跟各位讲的非常清楚了，它是一个从零到一，从无到有，对，好的。一个大趋势，所以你不用去怀疑，而且你也看到在整个 AI 族群的轮动过程，你看小型股先涨，接着下来大型股，连这些常年都不动的百年都不动的大型股，什么什么伟创啦、什么广达啦，什么音乐达啦，你看最近都喷的一档比一档比谁都还凶，都是用喷的，是的，对不对？好，那现在这些大型股轮完之后，我说过有机会又会重新轮回到小型股，所以你看近期的一个华宏资不也开始又在启动了嘛，对不对？对，好，所以我说过，其实对于这些有大趋势的一个方向的股票，这个机会你要好好的把握，只不过在轮动的过程里面，这个节奏你也必须要能够精准的掌握，好好掌握，这是我一直强调的。好，除了走在故事的前面，你要懂得分段操作，那除此之外还有什么？还有就是你的资金一定要做一个比较集中的一个所谓的一个方式嘛。很多这段时间你看今年以来，我们说过我们帮各位掌握了几档倍数的股票，至少5档嘛，对，除了建基，除了华宏资，还有谁？有没有贝利？有。有没有林群？有。有没有这个智联服务？有没有？好，那这些股票，我也知道有很多投资朋友，对，有没有买？有。有，对不对？买几张？一张。一张。好一点的，买3张，买5张。对。我请问各位，一个能够涨1倍2倍，你看，甚至于像贝利都涨了将近3倍的一个股票。对啊。你买一张，当然了，可以赚了，可以赚，对不对？你还是有赚到了，但是你赚到的是什么？你赚的是加菜金，你赚到的是零用钱，对，对不对？不要告诉我你生平无大志，你只求有赚钱就好。我相信每个人来股市里头，必然都怀抱一个梦想，赚大钱，对不对？如果说你纯粹只是为了加菜金啦，纯粹只是为了零用钱，我相信你把钱放定存就好，你不用每天看着盘这样上上下下，有没有？尤其还经过去年这样的一个煎熬，对不对？那你换来的是什么？你既然都来到股市，就承受这些风险了，你要的必然就是一个大利润嘛，对，必然是希望能够圆你一个梦想嘛。既然要圆梦想，一定就要大赚嘛，对，如果大赚。如果说你买个1张2张，你能够大赚吗？绝对不行，没办法，对不对？所以我想，这些都是我一直告诉各位的，你一定要用对的方法啊，对的方法，你才能够真正赚到大钱。而现在的盘也很清楚的告诉你，你就是可以赚到大钱，但是你要怎么赚？我想这才是重点，对不对？对，那至于说接下来，到底该怎么样来把握这个行情？我说过，盘面就在轮动，对。就几个波动啊，几个族群在多个轮动，好像 AI 啦，对呀、包含像车用啦，包含像军工啦，军工最近谈的人也少了，但是我认为军工就好比今天，碳权又开始有点
浮上台面了，对不对？是，我说这几个族群都是未来趋势非常明确的。嗯，既然是趋势非常明确，好，或许现在整理，可是整理过后，终究它会重新冒出头。对，而现在正在涨的股票，不是说哦，它就会一路涨上去，嗯，它涨多了，嗯，你也让它喝杯水喘口气，是的，对不对？嗯，它休息完之后，它会再涨，对啊，那就在这个休息跟进攻、休息跟进攻之间，这样的一个节奏，嗯，你如何拿捏，嗯？我想这才是重点中的一个重点。好，那目前我们说过的，嗯，现在你要留意的是什么？我想等放完假回来，嗯，好，基本上已经进入到六月的最后一个礼拜了，速递，好，那也就是怎么样？那也就是啊。嗯，这个业内投信，嗯，好，包含这个做账，嗯，对，这个业内啊，还有这个法人开始要积极做账的一个情况，是的。那对于这些在季底，嗯，能够会有大意这个大表现空间的这些股票，对，你一定要趁着它还没有发动之前，嗯哼，你要先卡位先布局嘛，对不对，嗯？对。而这个机会就在哪里？就在下个礼拜回来。为什么？因为下个礼拜只有三个交易日，对，而且下个礼拜面对着整个啊，所谓的一个端午的一个长假，对，会有卖压，好，所以一定会有一些震荡，嗯。那在震荡的过程里面，对于端午节过后会起涨的股票，哦，那当然就是一个机会了。你要去好好把握这个机会。我说过了，记住，纵使是一档对的股票，你也必须怎么样？你也必须，嗯，好，要用对的方法。好，除了说好，你要在它发动之前喷出去，我一直告诉各位嘛，标股大家都想做，啊，可是做标股不是在正在标的时候，或者你标上天的时候你再去追啊。那这样子，你除了说你的风险比人家大以外，其实怎么样？其实你也暴露在怎么样？你也暴露在一个好所谓的一个胜算很小的一个位置，嗯，因为我说过，你不要看现在大家在涨，涨的背后它代表什么？代表你的成本比人家高了，嗯，对，代表什么？代表你的风险也比人家高了。如果你成本比人家高，嗯，你风险比人家高，就代表，嗯，啊，你胜算就变小了。是的，那如果你胜算变小了，就等同怎么样？你不容易赚到钱嘛？至少你不容易赚到大钱嘛，嗯，对。那我说过，如果你不容易赚到大钱，那这不是你来股市的目的的嘛，嗯，所以就表示这样的一个方法，嗯，你就不要哈，就不太适合用这样的方法在股市里面操作嘛，嗯，好，哦，所以到底该怎么做哈，哦，我想今天我们利用这个时间，嗯，哦，反正放假嘛，哦，是大家轻松一下，好的，哦，我们利用这个时间把一些操作上面的一些所谓的一个你要讲是窍门啦，嗯，心法啦，啊，利用这个机会也跟大家再做一次复习。好，所以有听我们不要忘记了哈，怎么样能够呢在股市当中成为赢家呢？除了走在故事的前面，老师有说了，不要忘记要搭配我们的分段操作这样的一个技术，还有呢把您的资金集中啊，哦，到底接下来在对的时间点怎么样呢跟着老师进场来布局好的股票呢？不要忘记马上回来告诉您下个礼拜全新的开始怎么布局哦。当中呢依旧是提醒大家，目前呢轮动速度相当的快速啊，下个礼拜全新的开始我们要怎么样来布局呢？不要忘记了一样要怎么样跟着老师走在故事的前面，大家都还没有看到的股票老师已经帮你找好了，跟着老师进场来布局之外，还要搭配我们的分段操作。为什么要搭配分段操作呢？因为可以规避掉短暂的修正风险，可以加大我们的获利空间，重点是也可以把我们在股市当中的主动权呢，这个操作的主动权抓在我们的手上了。当然还要搭配资金集中，跟着老师呢进场来布局好的股票，就是用对方法进场来布局好的股票，跟着老师来赚波段好行情了。到底接下来下个礼拜全线的开始要怎么来布局呢？今天一样节目最后的广告，记得要努力打电话进来哦。先告诉大家我们的电话号码023659333，023659333，这是带图电话号码。不要忘了用对方法进场来布局好的股票，跟着老师进场，在大家呢都还不知道的时候呢，我们走在故事的前面，就有机会成为股市当中的赢家。欢迎听我把我们的电话号码待会要拨通023659333，023659333，千万不要走开，马上回到节目当中。欢迎你回到我们的节目当中，我是你的节目主持人费平，为你邀请到是我们的专家乔瑟罗老师，继续回到我们的现场了。所以说听我们怎么样成为股市当中的赢家很重要，跟着老师呢先进场布局呢，老师帮大家准备的好股票，走在故事的前面了，再搭配我们分段操作的方式哈，再来呢就是我们资金要集中哦，跟着老师进场来布局好的股票，用对方法就对了。好，下个礼拜全新的开始，我们要怎么样来布局呢？请教我们的专家罗老师。我想上个阶段我们还是再一次的跟各位确立，嗯，目前整个行情的架构它持续对多方有利，是，你就即便今天拉回它还是
守在五日线之上嘛，对，哦，所以代表哎，整个多方它还是握有盘面的一个主控权，嗯，只不过好，我说过借了下来，因为毕竟乖离也是蛮大的，对，好，那再加上好，也累积了相当的一个涨幅，你看这一波，嗯，这一涨都已经涨了怎么样？涨了快2000点了，对，这中间没有比较明显的一个修正或者说整理，嗯，所以接着下来又再加上好整个长假的一个效应，好，好，所以下个礼拜盘面的波动，我相信还会比今天要来的更大，哦，只不过在震荡的过程里面，uh-huh，你该如何来应对？好，哦，即便现在我说还是一个多头的架构，持续对多方有利，嗯，可是操作上面，如果说一个环节你没有去掌握到的话，即便好，哦，你不要说这边会赔钱了，但至少你就不容易赚到大钱了，嗯，我们刚刚也讲了，像现在类股轮动，资金整个轮动非常的一个快速对，那在轮动快速的过程里面，我一直告诉各位，你千万操作上面你不要看什么强，对，你又去追涨，好，对不对，嗯，你看什么强去追涨，不是说你一定赚不到钱，哦，我不敢这样讲，嗯，但是你看嘛，你现在正在涨的股票大家都在讲，你知道我知道大家都知道了，对，那你去追当然好，你还是啊有赚钱的机会，只不过你的成本就是比人家高很多的，对，人家买在低档了，嗯，你现在来追，嗯，人家随时可以倒给你，哦，对啊，因为你的成本比人家高很多嘛，没错，那你的成本比人家高很多，我们说了嘛，也代表怎么样，代表你的风险比人家高很多嘛，是，对不对，对，那如果你风险比人家高很多的话，是不是代表你的胜算就比人家小很多，嗯，那如果你胜算比人家小很多，代表怎么样啊，你就不容易赚到大钱了，对啊，那在这种情况之下你怎么算怎么算还是就划不来啊，对，没错，对不对，是，所以我说过现在你要去掌握的是什么，不是说现在盘面正在涨大家都在讲的股票，而是你要去看现在在主流趋势下面哪些是主流趋势，包含像 AI， 嗯，对，好，我讲这个趋势不用我再讲，大家也都讲很多了，对，对不对，好，除了什么像一些军工啦，嗯，车用啦，嗯，还有什么，还有碳权啦，对，好，碳权其实七月，嗯，好，政府的一个所谓的碳权交易所还是会持续的一个如期的推行，对，现在没人讲，好，当然今天已经开始又有冒出头了，嗯，对不对，嗯嗯，但是这未来是一个大趋势，这也是必然的一个趋势，是的，所以当没人在讲的时候，可是未来又是在趋势上面的时候，嗯，当然这些股票拉回你就可以去留意，好，这是第一个，嗯，第二个就是在同样的这样的一个行情架构之下，好，这样同一个题材之下，嗯，好，有些股票都已经喷翻，例如说 AI， 对，都已经喷翻天了，嗯，对不对，可是如果说有一些股票它也具备同样的一个题材，对，可是怎么样，可是它的一个股价却还没有发酵，嗯，它的基期是相对比较低，不管是整理过后不管是怎么样，它的基期就是相对低的，对，你想后续它有没有比价轮动的一个机会，嗯，哼哼，这也是族群内题材内的一个轮动啊，但与其去追那些大家正在买正在追的股票，你为什么不把握这些好低基期低未来空间大的股票，对，然后趁它还没有发动之前，嗯，你先卡位先布局，对不对，嗯，所以我还是这么告诉各位，好，现在的盘告诉我们可以赚大钱，对，可是你还是得要用对的方法，对，好，你才能够真正赚到你大一个所谓的大利润了，哦，嗯，那如果当然如果说你们还是习惯好，嗯，看什么强那就去追涨的话，当然我也是很真心的啊，这个祝福各位，嗯，我相信你们还是有赚钱的机会的，嗯，但是如果说你认同我的一个做法，嗯，好，我说过了，走在故事的前面，是把你的资金集中，有没有，嗯，好，然后分段操作，如果说你是认同我这样的一个操作模式的，我说过你就准备100万，好，不管你的资金有100、200、300、500，嗯，甚至于上千都没有关系，你就准备100万，我用我的方式带着各位来体验我们现在下个礼拜正要进场布局的这一档标的，好，让你知道什么叫做走在故事的前面，让你知道什么叫做好把资金集中起来，我相信纵使只有100万也可以很快的好就让各位看到这个效果，好，好，那每天我们都开放5个、10个名额，好，那很多投资朋友都跟我们反映名额不够，好，那没有关系，嗯，这个礼拜好，啊，这个假日，假日我直接开放20个名额，哦，你认同的太好了，赶快把握机会，我带你来亲自体验，好，来听我们想要体验赚钱的感觉，赚钱的这样的一个 feel 吗，不要忘记了赶快打电话进来，好，今天老师特别呢把我们的这个专案就是我们的百万体验计划呢给跟公司呢争取到20个名额，欢迎听我赶快打电话进来，电话号码就在我们的广告
套当中，准备好了没有？亲爱的朋友啊，我们的专家呢，罗明老师呢，在节目当中呢，一样有告诉大家，下个礼拜全新的开始，怎么样跟着老师进场来布局呢？一样要走在故事的前面，在大家还没有发现这档好股票，老师要带您进场来布局了。等到大家呢都已经发现的时候，哎，我们已经赚了一个波段了哈。除此之外，还要用分段操作的方式，规避掉短暂的修正风险，加大我们的获利空间，也可以把我们在股市当中主动权抓在我们的手上。当然，也要搭配我们的资金集中，跟着老师进场来布局好的股票，对不对？所以，听众们，为了呢要让大家下个礼拜操作能够顺利，让大家来体验一下什么叫做赚钱的感觉，一样哦。我们今天开放我们的百万体验计划，20个名额，因为呢每天都秒杀，所以有听我们在假日的时候特别开放20个名额，让我们的好朋友们能够怎么样？大家轻松打电话进来，不管投资朋友们你有300万、400万、500万、1000万，老师说你只要拿100万出来，跟着老师一起来体验呢，在股市当中赚钱的感觉了。拿起电话现在就拨，有20个名额，0236593333，0236593333，跟着老师一起来布局我们下个礼拜锁定的这档新标股，0236593333，0236593333，百万体验计划，今天给大家20个名额，准备好了没有？拿起电话赶快拨，只有20个名额，来抢名额，0236593333，0236593333，0223659333，打电话进来就现在。大来国际投顾108金管投顾新字第012号，本公司于节目中所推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